大家好，我是富力设计 Elson， 今天我们来到的是旅居文旅的松山机场馆。那其实这里距离行天宫站大概走路10分钟，如果搭车到松山机场，也大概10分钟的距离，其实相当便利哦。无论是出国前还是回国后，在这里稍微整理一下行囊，都是相当好的选择哦。那我们就进去看看里面的设施有哪些吧 ，Let's go。大家好，我是 Elson。在影片开始之前，记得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，不要忘记开启小铃铛。我们将提供更多优质的影片给你，让你旅游订房不踩雷。那我们就开始吧。饭店走是文青风格，一进来我还以为是复合式书店，而墙壁上看到这些书籍都是可以做借阅的，其实相当用心。同时呢，整个空间是做黑白色系为主，搭配挑高的楼层感，相当的舒服而且放松。往里面看看。柜台的一侧则是摆满了旅游相关资讯，旅居文旅也提供机场接送服务，无论是刚入境或是即将出境的旅客皆能预约。除此之外，也有包车游览的资讯，有需要的旅客可以事前预约或是洽询柜台人员。旅居文旅在台湾各城市都有分馆，主要是提供商务客、游客来短暂的住宿。外国旅客也无需担心，饭店内服务人员精通中英日语言，有问题也可以寻求服务人员协助。大厅后方与维格饼家相连，提供旅客住宿，如有需要购买伴手礼时，能直接到此购买。对于外国旅客或是游客来说，着实很方便。里头种类众多，多是有台湾特色的各类伴手礼。总是能从其中挑选出自己喜好的。哇，这个8楼 lounge 真的是比我想象中还大，而且前面的沙发我觉得规划很好，因为它有一定的距离，隐私上也比较不会打扰到彼此。哇，在这个人工草皮的规划，再加搭配这个降板，虽然天花板不高，但是整个视觉的氛围也好，还有整体区域的营造感，我觉得都做得相当棒。前面还有一个吧台，我们看有哪些饼干跟点心吧。哇，有冰淇淋、咖啡饮品，然后糖浆、台湾茶、各式饼干，哇，真的超丰富，而且整个区域很有氛围感。那不止如此哦，8楼 lounge 同时还有图书阅览区跟健身区，我们去瞧瞧吧。饭店也相当用心哦，它跟新手书店合作，不但导入最新的书本以外呢，同时它还有一个小书签，可以让你快速导读，造福居住的旅客可以在这里饱受书香气息的熏陶哦。那不但如此哦，那其实除了静态的阅读以外呢，饭店也有健身区，我们来瞧瞧吧。哇，饭店真的很用心哦，因为这空间虽然不大，但是该有的器材都有，包含飞轮、跑步机、哑铃等等。最重要的是这边还有一台按摩椅，我赶快体验看看。我们今天睡的是环景3床房，赶快进去看看到底那个景观是不是真的很厉害。哇！不是吧？这个真的270度的景观窗，这个真的很厉害，哇！而且听饭店的人员说，里面这边躺着还可以直接看到飞机，这个小朋友会爱死吧？因为其实说实在的，很多小朋友都喜欢看车子，那你在房间里面就可以看到车子以外，你还可以看到飞机降落，而且前面因为山的高度其实没有很高，所以直接看到山峦、蓝天。然后很绿的山峦，然后再加上一点红，就是还可以看得到圆山大饭店。哇！而且这个床的部分的话，其实软硬度也蛮 OK 的，蛮 OK。然后整间房间的色系其实就是有点像日式的无印风，用白色搭配一点棕色，所以视觉上是真的蛮舒服，很放松啦，很放松。就虽然它的天花板没有很高，
但是整体空间不会让你觉得有压迫的感觉。然后我觉得也蛮现代的部分，是因为你可以看它的床头啊，床头都帮你配置了万国插座，然后还有 USB 的孔。看一下设施还有哪些哦，有保险柜，然后这边有一个比较轻便的衣帽架，然后因为它其实很用心的一点啊，我刚刚发现这边有除湿机，因为毕竟在台湾啊，很多外国旅客其实可能不见得这么能接受台湾的潮湿，所以像这个我觉得相当贴心，有一台除湿机在房间。它不像其他饭店可能有比较丰富的 mini bar， 但是它这边其实咖啡还是有的 ，UCC 的3合1咖啡，然后还有就是水果茶的茶包。然后因为饭店其实在那个不同时期，它都会跟不同的电影合作，像这一次的话，它是跟老狐狸合作，所以等于说它跟这部电影配合情况下，它住房啊，它就可以送你一张早场的优惠券，我觉得很棒哎。就是它有主题性啊，我觉得有主题性是很重要的，也特别有特色。其实真的要说的话，我觉得房间啊，它大小还好，但是我觉得藉由这样的景观跟这样子的一个外景，变成一个房间的特色，我觉得也是蛮棒的，蛮棒。然后如果大家有机会来台北玩的话，其实我觉得像这个地位真的很好，你看到哪里，到机场到捷运站，其实走路很快就到了。那大家有机会也都可以到旅居文旅来试试看，体验看看不一样的住宿体验。那我这边就先好好休息一下咯。此外，我们同时也开箱了行政套房与无障碍房。如果是4人同行的旅客，可以选择行政套房，拥有2张双人床的配置。在无障碍房上，对比其余房型，旅居文旅则是安排了足够宽广的走道，供轮椅的可旋转范围。The next day， 刚刚吃完早餐回房间，真的很舒服。在睡的部分啊，床软硬度 OK， 然后早餐其实也吃得很饱。然后这个房间啊，我觉得大家一定有机会要来体验的原因，是因为我早上起床的时候想赖床的时候我就看着飞机在降落，真的，这个真的景观真的非常非常的棒。那大家有机会记得可以来旅居文旅，感受一下这270度的一个环景3人房的一个房型。那这支影片差不多到这边结束了，那我们下次影片见，拜拜。